器人工作室呢，在网络上大家可以直接搜寻得到，他们有个官方网站，然后上面呢，子欣就会介绍非常多有关机器人相关的入门的，不管是书籍啊，或是入门的相关的材料的购买选择上的一些介绍这样子。那今天就请子欣来帮我们介绍一下。不过 setting 可能还需要一点时间。那再跟大家讲一下，大家手上应该有拿到一份 Mac Pro 今天的分享会的问卷。那 Mac Pro 的问卷呢，上面有个 QR code 的，如果大家扫进去的话，就可以看到我们的官方网站这样。那上面除了有我们的文章之外呢，右边的 banner 还有很多我们未来的活动的一些资讯这样。那我们的 FB 呢，也有一个叫Mac Pro 制造达人社群的一个社群呢，提供大家可以上去讨论相关的一些任何 Mac 相关的讯息这样子。那像今天的分享会呢，就是属于一个实体的交流这样子。那 setting 好了，那我们来欢迎黄子欣先生的介绍。各位好朋友，大家晚安，大家好。他们都就是主办单位啊，就是都一直叫我的中文名字，我也很久没有用中文名字，所以有点不习惯。那我的英文名字叫阿磊，但不太好念，所以我朋友都叫我阿里的，可能比较中文化。今天非常荣幸能够来到这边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在玩机器人的一些心得。那刚刚我听到 Jeffrey 的介绍以后，让我非常非常的高兴，因为其实我自己是机械背景，那我干工程师也干了好久，所以我们做出来的东西没有灵魂就是机器人会动，然后可以控制它，可是它不会思考。那刚刚听到了 Jeffrey 他们有这么好的系统，有感觉有点像那个庙口的石狮子被开光，应该很多可以整合和发展的好机会。OK， 那我想在开始之前，我先简单介绍一下那我是9号空间的，就是说创办人，其实就是我创造一个平台，那希望说可以让大家对机器人有兴趣的同好，可以有一个比较容易找到你需要机器人的这些讯息。那简单的说，就是我可以找到很多的机器人，把它放在网络上，我们有它的介绍，它的价格，你要买卖的话，都可以到上面去当参考。我们这个平台大概是这样的功能。那有兴趣，我们会后可以再来研究。那接下来我们就直接进入了主题。那像我刚刚提到，就是说我一直都是在我自己是机械背景，然后一直是在工程的领域。那这10几年来，听过不下这个100场工程师的演讲。那工程师的演讲通常有2个特色，第一个讲得特别长，第二个可能会比较烂。那如果我们的演讲讲得很长，可是很有趣，那没有问题。那如果我们的演讲呢讲得很烂，可是讲得很短，那也 OK。可是工程师的特色就是通常是讲得非常的长，而且又讲得非常的烂。那如果是这样的这个组合啊，我们常常听完也会很想问他的老师。OK， 所以为了避免这个问题，因为我是工程师，我们可能会发生一样的问题，所以我今天的主题只讲2个大的重点，8点只讲8点。那所以就算讲得很烂，大家可以知道我要烂多久。OK， 那首先开宗明义，我现在要讲机器人，可是因为机器人现在涵盖的领域非常非常广，那到底什么叫机器人？那对我来说，什么叫机器人？那所以我今天特别 focus 在我们这所谓叫人形机器人，人形机器人上面。所以我今天讲到的机器人，就是代表人形机器人，因为机器人有非常广义的定义。好，那我以前一直觉得什么叫人形机器人？第一个当然要长得像人。那什么叫长得像人？它要有1个头，2只手，有2只脚。这是我一直对人形机器人的定义。所以我最早都是这么觉得。那另外一个就是说我定义的机器人就是说，我可以用程式来控制它，也就是说我对它有操控权。我们外面可以买到很多机器人玩具，那我们长得很像人，也有手，也有脚，也有头，可是我们没办法控制它，我们只能叫它做一样的动作。那这个东西对我来说，我今天不会把它涵盖在我的
觉得是机器人的范围里面。好，那我对机器人做好这个定义以后，有一次在演讲场，一个朋友就举手问我说：“那阿里哥请教一下，如果我有一个头、2只手，没有脚，会不会叫人形机器人？”这个问题让我很困扰，也可以啊。所以因为后来 paper 出来了，为什么他不做脚呢？那我们等一下其实可以聊到这个部分，其实它是跟它的移动有关系，因为简化它移动的方式。如果 paper 要用2只脚走路，还要避免它跌倒啊，避免它踢到东西以后发生什么危险，它其实不太好设计，所以初期他把脚都拿掉。那我们通常工程上是这样，你有做好定义，一定就会有例外。所以我定义好说 ，OK， 没有脚也可以。接下来又有朋友都问我，那我只有一个头，没有手，这个可以啦，现在也蛮流行的，现在只有一个头而已。好，这个 BB-8 现在卖得很好，那我想有很多大家看到它卖得很好，它非常有创意的这个做法，所以现在有很多机器人团队也开始把这个创意拿进来。那未来我们可能看到越来越多这种滚来滚去的机器人。好，这个也算它是机器人啊，我们也可以控制它，他们也可以做一些动作。OK， 所以我现在的机器人呢，我尽量缩短，长得像人，可以程式控制。好，我们就叫它机器人，这是广义的定义了哦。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玩机器人我们可以学到什么？这是我自己的看法。当然还有很多很复杂或者是很专业的部分，我就不提。那对我来说，我觉得玩机器人至少可以学到四个东西啦。当然，第一个机构组装，这是最基本的，因为我们要有外观啊，就是像我们做这只小机器人，它会有头啊，然后有脚有手啊，然后再我们要了解它怎么移动呢？那我们的马达要放哪里呢？螺丝怎么锁？那这都是非常在机构的部分要注意到。那第二个呢，就是我们可以学到一些这个对，因为我们有视谱马达在里面，所以我们要去跟它做控制啊。那因此我们会有很多控制的程式啊。那我们在这个过程里面，我们就会学习到如何去控制你的机器人这部分。那接下来就是按太快了。好。那接下来就是在仿生的部分。我刚刚4个部分里面，其中一个就是仿生。那仿生的部分是什么意思？那简单来讲，它就是我们利用机械或者是各种方式去模拟真实生物移动的方式，都叫仿生。所以我们坊间可以看到，除了人以外，有鸟类啊，有机器人啊，机器的鸟、机器的蜘蛛、机器狗这非常多的应用。那这有一个影片，不过我今天就不播了。所以说，在机器人的学习里面，其实还有一个很重要，就是它的仿生。那尤其像双足机器人，刚刚我为什么说，我一直觉得人形机器人就是一定要2只脚可以走。那它有一个很有趣的地方，就是你要模仿让它走，其实是不是一个很容易的事情？那我想玩过的应该会有一种感觉。我们要怎么去平衡它？然后哪一个马达要转多少角度啊？然后它不会跌倒啊？然后也跳舞可以跳，甚至像有在那个机器人比赛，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格斗赛有没有看过？它可以跳起来飞踢，这都是蛮厉害的功夫。所以这在仿生的部分。那当然还有就是电路的串接了，因为我讲机器人把它打开以后，你发现其实里面有很多的这个，我们通常会用这个 Arduino 这个 Raspberry Pi。我们在这个电路的串接啊、控制之后的这个部分也要很有概念，所以这个4个项目，我觉得是玩机器人的时候可以学到的一些技能啊。好，那因为我有在卖机器人所以我今天想稍微分享一下说，那我们要怎么去选一个机器人？然后通常朋友来找我都是问我这个问题，就说我网络找到好多机器人，然后我想买一个回来玩。那我到底要怎么去选它？所以我就把这个怎么选呢？我大概分3个角度来看。那我想你要先了解自己要什么，就是我们的目的到底是什么。第二个，我到底有多少预算？那我们等一下可以知道为什么预算也是你要必要考量的重点之一。然后最后一个，你要怎么学它？你要自学，还是到外面找老师？这
这个也是要考虑。那所以第一个我们来看目的。我们要买机器人，第一个要想说，我到底要买这个机器人做什么用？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如果不知道目的，其实我们很难决定说我到底要选哪一个是比较合适我的。那一般来讲，目的简单大概了，你看非常工程师对不对？全部都分类了，大概分3大类。第一个是技能啊，知识学习知识技能；第二个是特定的功能啊；第三个是自己的兴趣。那什么叫知识技能？就是我们现在常在报章媒体上都看到，一直鼓吹这个机器人是我们接下来人类最重要的产业之一哦。我们人类会接下来我们的工业的黄金10年，可能就是要靠这个机器人产业。听起来非常动人，那我们可能会想说，好吧，那我想买一个机器人回来，我自己玩玩看，我可以了解一下技术门槛到底在哪里，到底有什么可能性哦。所以这个是在这个知识技能的部分。说，那所以我们在选购这一类的机器人，哦，就是如果这个是你的目的的话，你是想要提高自己的这个技术门槛，很好。那这时候我们选机器人的时候，就可以去选一些比较例如说它是让你自己组装的，你要自己去写程式，你要自己去修改它的机构，自己去把这个电路串接起来，可以选非常应该说它是套件来做这个学习，啊，就不需要去选一个比较高阶的这个产品。那如果你的目的是所谓特定功能啊，那特定功能是什么？那举例最常见的，像 Paper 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例子。你是要让他去帮你卖东西，你是要让他去帮你跟客户沟通，哦，这个叫特定功能。那有一些长得不像人的机器人，像扫地机器人，现在也很常见。它的工作就是帮你清洁，所以你带回家，你不希望你要花3天1个月把它组起来，然后还要测试，还要写程式，我不会做这个事。我希望插了电，开机它就开始扫地，这是我目的。所以如果要选定特定功能的机器人，那很简单，就是找现有市场上非常完整的套件，最好什么都不用做，它就可以动了。那最后一个就是娱乐跟兴趣。那什么是娱乐跟兴趣呢？简单说就是爽。那如果这个是你的目的的话，什么机器人都可以买哦。这个你看到，你只要看它的外形你喜欢，它的功能你觉得满意，都可以买。好，那接下来是预算。这张图不知道看得清楚吗？这是我们理想的状况。反正预算有限，我们只能做这样。机器人预算。一定要很重要，为什么？因为我们现在坊间的机器人，你可以看我们可以从7、8千块到7、8万块，可能到5、60万都有，而且越贵越好吗？不一定哦，这不一定。所以我才说，为什么？第一个你要知道我到底要买什么，有时候是不是真的要买到那么贵的？有时候我光举一个例子，同样的机器人组装好的跟没有组装好，它可能价差有8000块，就价差8000块。那我需要买组装好。我还是要买我自己组装的，这有很多可以考量的点在里面。那所以机器人贵的不一定是好，然后再你要确定你要什么，然后再决定要买什么机器人。那最后一个我觉得也非常重要，尤其在台湾，机器人如果我们刚好有一些现金啊，然后也知道我要什么，我买一个机器人非常容易，上网订了，隔天可能东西就到了。那后面才是痛苦的开始。那我会成立这个空间，其实最重要也是因为我痛苦了很久，我就觉得应该有一个品牌让大家比较简单上手，所以才会成立这个空间。那怎么说呢？我们买回来以后，你开始组装的过程，你会发生很多问题，很多小的问题我们都没有想过的。尤其因为我刚刚提到，机器人其实它不是一个专长去做出去把它衍生出来，它是有4、5个不同的专长的这个知识在里面。就是你机构很熟，结果我碰到电路，程式不会写，还是动不了。电路程式非常会写，可是我对那个马达这些架构控制我很不熟，也动不起来，就是一点点的问题都会让我们困扰很久。所以说，我们到底要怎么样学习？这个我想在买之前一定要想清楚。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在买之前，有些它会有，例如说有教室啊，有老师可以帮你上课。有些是网络上已经有很多学习的这个短片啊等等，你确定好都有了以后再买。我们举例，我在大陆曾经买过，在淘宝上买过机器人，那买回来以后就是非常困扰，因为第一个它的资源很少，因为它网络可能它有卖的套数不多，所以第一个找不到教材，第二个你去跟它原厂联络，他们可能也提
供的东西都非常粗糙，那我也不可能每天一直打电话给他，然后 email 这样来回的写，所以其实玩到后来，其实这个非常沮丧，因为你会觉得一个东西买在家里也不少钱，然后动不起来，好，所以在买之前一定要想清楚，你到底有哪些资源可以去学习。好，那接下来假设我们已经买了，那决定要买了，那在买之前还有另外一个大分类，那这个分类其实是在评鉴一个机器人好坏。我自己觉得啊，一个机器人好坏的时候是一个我的角度来看是一个指标。那我们包含8个项目，越来越复杂了。不过这个我只是介绍一下，你们大概心里有数。然后反正以后要看的时候，或者网络里面有看到讯息，那再上我网站去看，这个都放在上面，你可以参考一下。第一个当然我就不照顺序了。第一个我就照圈圈讲。第一个就是人机界面。什么是叫人机界面？就是我刚刚看那个程式，我们要控制它机器人的动作，我们也可以非常原始的，像刚刚 Jeffrey 这样高手，一段一段程式写进去。但是呢，有时候我们是希望有些图形界面，我们可以更快的去看到它动作到底做的是不是到位，是不是我们要的行为。那如果有一个好的界面或简单操作的界面，我们可以省掉很多时间。在这个学习它操作的这个部分。第二个就是自由度，那你一定要看看自由度。所谓自由度就简单讲就是我们像人类的关节，自由度越高，它这个动作一定可以做得越灵活。自由度少，也就是马达用的伺服器用的少，它动作就不会这么灵活。你就要用一些近似的方法做。然后再来就是机构设计，这当然其实这个蛮关键的。机构设计其实就是它的外观，然后它的这个配重配得好不好，然后它的这个其实外观当然很重要啊。例如像你买一个钢铁人，跟买一个不知名的机器人，把它比起来，它的美观程度不一样，你对它喜爱的程度也会很不一样哦。然后另外就是像它机构设计还牵扯到它的重心的配置。一样，我刚刚回到刚刚提到说这个格斗机器人的竞赛，有空就可以去看看。格斗机器人呢，因为它需要很快速的移动，然后它要求很好的平衡，所以你去看它的设计，它脚会做得很大很高，然后它的重心的配置都很关键。那跟我们平常在玩的机器人又不一样，所以我们也没办法说买了机器人就拿去做格斗，有时候是做不来的，有时候做不来，所以这是机构的部分。再来就是它提供哪些功能。因为每一家的厂商的东西一打开，林林总总数十种不同功能，可是你要看一看哪些是你要。例如举例说，我未来除了它要听得到声音，然后它可以讲话，它可以播音乐，这些你要先想想我们要什么。那这些功能，看看这个机器人怎么提供。那另外就是无线控制的方法。OK， 那这个部分蛮有趣的就是说，传统来说，我一开始一直觉得机器人是用遥控。就后来发现，其实用遥控不叫机器人，因为我们控制它，其实只做动作而已。但不过呢，就是说，如果我们要把机器人玩得好，除了自己写程之外，另外它遥控的功能也是对我们来说也有帮助。第一个，你可以用，比如说 WiFi 去控制它，用红外线去控制它，蓝牙去控制它。那这个 WiFi 功能可能又可以跟这个云端做连接，所以这个无线它到底用什么方式去传输、去连接，会有关系。那有时候你会看到2个机器人长得一模一样，价格不一样，很多时候差异就是在它一个可能用蓝牙的晶片，一个是用红外线的，那这个是差别。再来就是电池的形式，因为电池牵扯到我们可以玩的时间可以玩多久，然后再来它好不好充电。其实我在房间看到有蛮多的成品的机器人，它是不太好充电的，因为它把电池藏得很好，可是当你要充它电的时候，你要把它拆壳啊。这些要考虑一下。在控制板本身的扩充性，我刚刚提到这个自由度，那我们一块控制板可能有多少个你可以控制多少个马达，多少个应该是 input 跟 output， 其实定义好的。那有时候很多的机器人是它已经把你所有的这个 input output 都占满，所以你没办法再增加自己的功能。假设你未来想要做延伸，可以看看它的到底还留多少空间给我们去做延伸。那最后一个当然是控制板的规格了。那其实控制板规格就是回到刚刚这个扩充器，其实是类似的题目。就这控制板你可能用这个Arduino， 那 Arduino 又有一大堆不同的规格。那它不同规格也就是说我可以控制的这个 port 不一样多。那我可能增加哪些无线控制的功能，这8个项目都可以去考虑。好，那接下来讲一个比较
大家可能会比较有兴趣的，就是说，好，那我们要怎么去看一下这个机器人的 CP 值？我刚刚已经想了怎么选了嘛，那现在是更 practical 了，就是说，假设我现在上网，电脑打开，我到底有哪些机器人可以选？那我的做法呢，是把它的性价比拿出来看。那这边是我手上有一些价格参数的机器人，所以我就把它在这个象限里面摆一下，性能是越过去越好，价格越上去越高。这条线叫2万块，哦，2万块不是2000块，2万块，2万块以下的大概是这一类，然后以上。那当然了哈，一般来讲，我们期待的其实这个趋势也是有点像，反正你就越贵的，可能功能也是越完整，也比较好，扩充性更好。但是你说那有没有？我们最期待的是性能高、价格超级低的啊。现在这个产品可能还没看到，那也许未来我们有机会会出现这样的产品。那另外有一种产品是价格非常高，没什么性能的。有没有？其实有就像钢铁人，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过，之前钢铁人有卖那个娃娃，一只跟人一样高，价格非常高，其实一点功能都没有，就是看起来很贵。有啊，这种东西也是有啊，价格非常高，没什么性能。那我们自己呢，当然因为这个 category 把它分类出来后，我们发现其实我们有少一块，就是功能不用这么高，因为只想大概了解它怎么玩，然后做一些简单的动作。是在学习的功能，但是价格也不要太高，可能几千块就可以打发。那目前市场上不多，那也就是因为这个原因，我们才会接下来就去开发我们自己的一只小的机器人。好，那我们刚刚已经目标明确，我再看一下，性能不用那么多，不用那么好，价格不要太高。好，那继续分析哦，这个。我们要做到这件事，其实我们的想法就是好，那我们把它的成本，整个把 BOM cost 展开来看，我们看看它的成本结构到底哪边我们还可以省掉，哪些是没救的。我举例像伺服马达，这是没救的，那个东西我们自己不会做的话，一定要去外面买，它成本一定在那。好，所以我们就把它这个大概分一下，我们一个机器人的成本会有哪些呢？会包含了有结构花掉多少钱，伺服马达要花多少钱，控制板。这个其他的这些奇奇怪怪的感应器，啊，它的配件，啊，它的界面，软体有时候也要花钱。那我们从这个成本、这个结构去看呢，我这是随便拿的，应该找一个我比较有详细一点资料的机器人去看啊。所以其实它的成本的结构很大的1/3、1/3、1/3，差不多是这样啊。伺服马达占了快1/3，然后结构，其实结构本体它还蛮贵的，其实去看它那些铁件啊什么的。它有那些外壳，它可能也占了快1/3。哦，这个数字会高一点、低一点。那其他的什么控制板啊，或者配件外壳，其实反正占的成本不高，哦，还不高。那不过这是我一直讲说，这是我们选现在市面上的机器人。当然，如果它有非常好的这个大脑的话，也许价格会不太一样。OK， 那所以呢，你说我们要做平价的机器人要怎么办呢？那我们就从成本，就是从结构。这是我们的比较高的机会啊。另外就是伺服机，哦，伺服机是什么？就把它减少它的走数少一点，它价格自然就会掉下来。OK， 好，所以我就讲了，那我们要怎么实现它？我们的想法就是好，第一个，我把它的结构做简单一点。我可以用3D 列印吗？可以，3D 列印比较繁杂一点，然后比较花时间，可是它成本会比较低。另外，我会用雷射切割去做我的这个结构件呢，这是另外一个题目，但我们目前还没有跟雷射切割的这个厂商谈到这一部分，所以我不晓得它成本到底占了多少。可是它好处是它可以做很少量多样的这个变化。另外就是刚刚我提到减少伺服机的数量，那一般我们市面上的机器人随便买的话，可能都是叫10几轴，那个轴一个是1轴就是一个伺服马达，那如果是10轴就10个，那所以你看10个的话，那它价格是1个成本。如果20个，那是1倍，那是几乎是加上去，一颗一颗加上去，是没办法省。那所以我们最后呢，我们的就发想就是想，那我们来做一个机器人，小只的，成本可以用低成本，然后它可以做一些很简单的动作，然后但是所有该做到的控制，这些讯息都会在里面都会用得到。
那我们叫它果酱机器人，Jam Robot， 很小，而且很特别的是，我发现我刚刚跟 Jeffrey 他们之前做那个纸箱机器人长得真是太像，除了眼睛一大一小以外，那有兴趣我等一下结束以后我再解剖，大家可以看一下。那原则上呢，我们里面呢已经把它就是减少到剩4个伺服马达，就4个伺服马达，所以它但4个伺服马达我们还是要做出可以往前往后，然后头还要可以转这些动作。然后我们先把它的手的功能拿掉，所以现在目前这个机器人手是装饰，但是2只脚可以用。好，第二个就是它的外观，那我们就是用3D 列印，第一个好处它随时可以改。那然后我们把这些控制板啊，所有的这些比较关键的零组件，我们是塞在头里面，那做一个比较好的保护。那重心的控制也比较稳，重心很重要，尤其这种轴数少的机器人，它重心控制蛮重要的。我们之前有可能脚长一点、短一点，它表现起来行为都不太一样。好，那我们用的控制板是用 Mini Plan， 我不知道有在玩机器人应该都有听过这个，这是我们台湾自己开发的机器人，是用 Mini Plan 的控制板。所以大概是这样。那它是用 WiFi 控制。好，那这是我们设计理念啊。那我接下来我就不再多谈这部分。OK， 好，那我今天大概简单的跟大家报告一下，就是我这些在人形机器人上面的一些经验。那不晓得大家有没有什么问题或者好奇的部分，可以切磋一下。请问最近刚推出的小米机器人，它大概是小米机器人？对，性价比是？我不敢讲，因为第一个我还没玩过。我有看到有 Mason 他有就是网络的